今天是2022年8月12号。你看到画面中是我使用 Zenfone 9手机架在三轴稳定器。那我在拍什么呢？哦，我现在呢正在用它内建的星轨模式拍摄星轨哦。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手机画面中已经有看到哦明显的星轨哦。好，那它呢可以录制2个小时，那目前已经跑了15分钟了。哦，那我其实并不是一个专业的摄影师哦，那对于这种专业拍摄也不是很了解哦。曾经使用过 Zenfone 6，在台南的四草湖附近，就是在那个四草湖大桥上面哦，那边。因为没有光害哦，曾经在半夜的时候跑去那个四草湖上面，用手动的专业模式哦拍摄过星轨。哦，那当时的想法是这样，就是既然没有光害，我想要测试看看我的 Zenfone 6到底专业镜头，也应该说专业模式哦，可以拍到什么样的效果。那时候也是用脚架哦，然后拍摄。最后呢真的还给我拍出了短短的星轨哦，因为它那个专业模式哦，光圈快门有极限，只能拍出短短的星轨。但是我当时就觉得说，哇塞，太帅了吧，居然可以拍得出来星轨耶。没有想到的 Zenfone 9它居然有内建的 beta 版的可以拍星轨哦，所以我就心血来潮想说在家里测试看看哦。那我现在的地点哦是在于台北市中山区附近哦。那中山区其实是一个蛮热闹的地方哦。如果我现在这个手机镜头往下拍哦，其实你可以看到下面是满满的光害。哦，那如果说我镜头往下，那绝对是过曝咯。但是我现在是用脚架架设，然后往天空拍摄，我有特意避开了光害的地方哦，所以呢它就可以拍出有很明显的星轨效果。我不知道我的三轴稳定器可以撑几个小时哦。不过我相信这个放在这边让它拍好拍满哦，应该会有不错的成果。那接下来呢，就让我们来拭目以待拍摄出来的成果照片吧。最后我并没有拍满2个小时，因为我发现受到三轴稳定器回归校正的影响哦，那个风把我的那个三轴稳定器吹得稍微晃一点点，导致于我的星轨就没有那么漂亮了。再加上我发现那时候天空有白云，那白云也会影响到我的星轨的样子哦，所以最后就呈现这样子，希望有机会可以拍到更完美的星轨哦。